近日在晚間打到清早，電話不通不對路。事實上你天黑到清早，和誰人展開新線路？睡了又醒，人極為暴躁，獨駕車衝鋒黑馬路。沒料在暗燈中見到你跟他步向花街70號。怎麼我忽變第三者，被你拋低於窄路？拳頭如握緊一柄尖刀，默默去請緊去激憤做。獨坐在車，我手到清早，但你與他卻不再出馬路。如狂風一般，我將騎車撞向花街70號。車快闖進末路，撞向你跟他的腳步，心裏忽然有一把聲音喚醒我瘋癲的腦部。傻瓜方會因你心傷，現今我知你康壯似土，連忙急轉彎覓新道路，沒再管花街70號，沒再管花街70號。